你这 A 姓怎么到处？拈花惹草，十四是拈花惹草，十四剑呢？不要瞄我，不要瞄我，我在躲警察。哎、欸，不对，是我瞄到人哦，拍谁？嗯，还在我身上啊？那叫我回去赌场，先往赌场。你每次回去先往赌场吗？我也先过去看好了。先往赌场，我要过去吗？不知道，是我先过去看看。我就是那个 FIB 那个才要过去，才要大家一起去。嗯，尽量亮。好。好有一个是不是要开任务的人去拍照啊？这个，那我去拍好了。哎、欸，我小枪子弹被收光了、欸，为什么？就好啦，一样，今天就是最多就是五次啊，五次在全部抽爆啊。嗯哼。应该是一样位置了，感觉是一样位置。嗯，感觉不一样哎、欸，不一样，改了，有变有变。往里面走，往里面走，左边右边，左边右边，好像右边，左边降低了。右边好，主角在这个凹槽、啊，没有，再往里面走，再往里面走，妈的，结果是大家都要去吗？哎嗯、不用哦，切换，我们应该不用看了。我们看开心的是门口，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刚刚被毒气毒的地方。这里没有，因为对话中有说可以去洗衣篮中拿枪，是拿枪啊，不是放枪啊。嗯，你干嘛哈记？刚刚确认内容。开开去，好了。哦，走错边了。这样我都这样，我现在可以转转盘吗？转。不可以。还想说啊？你今天还没转哦、啊，还没转、欸，还没转，还时间还没到吧？是吗？不知道。我、哦、时间到了，时间到了、哦。我想说，我那时候是一进来就是在那个机器铺就直接接任务了。好啦，后期好像还有另外一把枪，有冲锋枪，就感觉暂时够了。就当然是有最更好的枪更好啊！啊，请问为什么赌场门口那么多奇奇怪怪的东西？嗯，奇奇怪怪的东西。因为我看到一台警车，为什么出不去？我不知道、欸，我是蛮顺利的。为什么这么多警车在门口啊？不知道。DSD 他们在这边吗？他们在玩吗？离开该区域。这车借一下、啊、是谁的？啊，不是我的，应该是 DSD 的。哦，拍谁啊？借一下啊！等待你的波多邦，有了。好，把他修了，暴君了。好了，可以，机器铺可以直接从后门进吗？进入我机器库。啊，那手机都不能设个我的最爱之类的吗？嗯。我就只会打给保险跟技工而已啊，其他的不太会打。对啊。使用快速通话，你这样什么按着一有没有？嗯，
按着一打给技工，按着二打给保险。应该讲，哎，西律，帮我打给莱斯特，这样子。啊，还有莱斯特也要寄快捷键啊。嗯。选择战术。那、啊、假如他里面这种 Siri 可能不能叫 Siri 啊，我叫 Rishi。Rishi， 嘿 Rishi， 他就自动那个手机弹起来了。你也是瞒天嘛？那我这次选无声无息好了。然后听说最简单是暴力，可是暴力会是被打到会掉钱吧？对啊，是不用脑袋，嘿，直接硬干。啊，你们看不到我在干嘛哦？哦，好啦，瞧一下。你在干嘛？他们看不到我手机画面在干嘛？哦，你在偷偷玩。偷偷玩，我是说 GTA 里面的那个哦，嗯，传送讯息，嘿，传什么？要传给谁？这个选择无声无息，先存个钱啊，好、哦，嗯，哦。哦哼，枪哦，一开始的枪，嗯，不对啊，是枪手的枪啊。我来偷看布布，可是我觉得那个枪应该有差吧？我一开始选劣质哎、欸。哦，所以一开始拿的给的枪不一样。这边车手人数变多啦。啊？变多啦 ？H A O Y U。不知道是谁，没关系啦，除非他们是要宣战，我就换嘛。嗯，他不是跟他们尬吗？哦，要尬也是可以。除非他们要宣战，那我们就换。我们和平主义，死亡枪手，我离开。我和平主义都是 DSE， 他们是打手这样子。哦，哎，对 对, 對，我作者，他们做事。可是他这几把枪，我们。刚刚都没有看到啊，他没有一把是小枪，最早都是冲锋枪哎，应该是放到篮子里面让我们用的吧，就是要去篮子里面拿，类似这样感觉吧。那我选一个，选一个这个好了，作为您的枪手雇用，这会不会是最后诱饵枪手的时候啊？可是又有枪手也是要买耶、欸，嗯，不知道哎、欸。刚刚我们好像没有看到又有枪手啊，在右耳上啊。哦，车子DSD 来顶的，车子我就选刚刚那比较好的车子啊。好，那么更好的或者是他那个已经算是最好的，他已经防弹了、欸。哦，我瞄到什么？骇客。远刚的是最好哦。哎，10%抽成三秒好吗？哦，冲锋枪配置，他是不是来杀人的、啊哦？哪一个、啊？那个 SO 啊 ，So Big 啊，还是他 ？So Big 666，好大啊！666，好大哦！666。他一直死射哦，那一直死应该是来被杀了吧？对啊，他宣战吗？然后宣战没有枪被杀。哦，冲锋枪、散弹枪，哦，枪手再可以在洗衣篮拿到枪是你要拿哪一种枪啦？散弹，天哪、啊，不要吧？哎、欸，其实散弹踢人打是很痛啊，但哎。欸那边不好打吧？不好打、啊。好，我们先拿这个冲锋枪。你怎么又有钱啦？嗯，还有谁会有？我记得这个武器是不是要开飞机？没去哪里？哦，好远哦。那边吗？哦。好，我们要追月亮了。
上去。啊。哦，要到机库那边了。对啊。嗯。我有印象，就哈基那个要起飞，结果差点搞到那个谁。他差点直接插进海里啊。然后他在水中下车，然后包金儿坏了。啊，对。他说：“你不会浮在水面上哦。”直接下沉，烂车。刚刚对话有说到骇客会影响到拿钱的时间哦，刚刚是没有注意。我是选了一个抽成趴数最高的骇客啦，10%。我那时候是选9%呢，跟1%差那么多吗？不知道。嗯。哇，你直接从，哎，我也可以哈，我买空军基地。哎呀，我不是有买吗？没有，我是打，我开打了。哦。我偷抽一下，抽个。我怎么我被射了？不要！为什么射我？我是无辜的。东西在底下。我知道啊，我在看手机。这台车哦，怎么了？很666吗？不，没有666。我刚才聊天是说哈基帅不帅？只有3个人说帅，于是呢，我就抽奖就设定5+3，只有8个抽奖机会了。甩掉警察这边是要怎么甩掉警察啊？疯了！可以打电话吧？哇，奇怪、欸！哎呦！此战局中，所有玩家都能看到摩罗邦的星。不行哦，那等我，等我，等我，我甩在这换我开，你先开出来吧。好。我也甩掉了。哦，白痴哦，烂直升机。是从哪里出去啊？这个我还真不知道从哪里出去。冲啊！杰克，你可以停车了，我已经甩掉警察了。对对对，我好像甩得掉了，甩掉了吗？我现在在闪星了，我是已经没有了啦。来换车，我是已经完全没心了。取得武器？没有没有，他们换车，他们换换车换车。哎呦，又来了！你怎么把车开到这种地方啊？那我刚不知道往哪里跑啊。全网最口最正口充值可查口口3年老店，哇！你做这行3年了，白痴哦！操，早都不看聊天。哎呦，嗯，真傻。没有啊，就看那个那边是卖东西的啊，看一看看到撞到直升机。走走走。去喽！我先到处飞，等下一个任务。嗯，好，要等我这台车送回去。一个在码头，一个在机场。码头，那我先去码头。嗯，南部那边的嘛。对。对。啊，爱河那边对不对？南部嘛，还是肯定。西门町啊，西门町。问号，你小心哦，等下宋北北又来找你哦。宋北北要找你玩哦。哈，我说你怎么知道在高雄？
你看，像宋，像我们刚刚稍早聊的啊，你看宋北北没寄信给我啊。嗯哼哼，宋北北我也没有。改天他就寄给你了。你没收到信吗？哦、来，没有，他寄说的，他寄说的。No. 我好奇怎么寄给我嘞？你跟巧克力都有。这怎么会寄给我？就是比我大的还一堆，怎么会寄给我？他有看缺氧啊。刚好看到嘛，他想要成为宣扬里面的角色。啊，有宋北北，那你还敢叫他做事吗？给我去打扫厕所。你就宋北北什么东西调最低有没有？优先睡觉，然后其他都调最低。你开一个按摩器啊，优先按摩。就把关在房间里面，只准按摩。我觉得这样按一下骨头碎掉啊！按，发现二十在里面。按摩床上面可以大哭，我不要按了。然后还派人把架子推上去。我在机场了，等那个机场楼、嗯。我在南部。我在沙漠了。啊，继续。弓箭传说。弓箭传说。弓箭传说，你说那个抽奖抽东西很坑的那个吗？是。后来有人说那个啊，直到中了一箭、嗯、还比较好。那也是类似，是不是？很像，一模一样。是哦。嗯，但是就是不会夸张到就是一个小小怪打你可以到把你秒的那种怪，因为它血量真的很难判定啊。嗯哼。等完成，我就接下一个。哟。一使用，侦查、欸，所以我们侦查入口只有两个，正门跟侧门。三，那、欸、你拍照了吗？还是还没拍？还没。那、啊、我我自己先去拍照了、哦，我先做拍照任务了。居然，那、啊、我们来抢车子喽。I'm guessing if you wanted an easy run for an easy getaway car, you wouldn't have chosen Chester as your driver, huh? Well, good, because this is going to be a short one. Vehicles are surrounded. This is 干嘛？AC， 你身上有钱？哎呦！他时常偷有钱。你把摩托车叫超远欸，七公里交给你们了。AC， 看着我。AC， 告诉我，钱哪里来的？钱交出来。哎、欸，不是这个码头大的。居然，还是他也是随机啊？应该是随机吧？因为我们印象有跑到空军基地里面、欸。对啊。欸对啊，都被料到了，糟糕了！有了哈，七千块，好好、哦，七千，七千块。嗯，这也不用收，好。怎么了？臭干呢？没事。干嘛？有人到了，真的吧？我在看聊天室，然后撞墙。我是真的在看聊天室，不专心啊，滑手机。我是真的真心叫出来，是在滑手机啊。我怎么看到一个简讯叫哈基好帅哦？怎么了？我回一下你哈。啊？对啊，帅啊。不是，收到你的讯息叫哈基好帅。
对啊，为什么你要寄给我？他刚送简讯啊。啊，所以是回这个啊、哦？你不是在抽奖吗？啊，是啊，在抽没错啊。哎、欸，为什么要寄给我们？我要去抽。这个简讯很久之前的。对不起，我们在看手机。我靠，这也太多人了吧！我靠，拍谁啦？好了。狼叔这样啦，哎呦，要叔哦，要叔，哎呦，妈妈咪呀、啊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来帮忙了。你怎么飞走了？我要去远方开骷髅马了，不行，这里面太扯了，太扯了。真的假的？我打一个两个头，然后瞬间十几个人跑出来，吓死人了、哦啊啊！哎呦哎呦，那这个狼，哎，那这个狼，哎呦呀，哎呦呀！我刚刚就是想说，靠，怎么回事？那么多个啊！哎呦呀！哎呦啊，那就是狼，哎呦呀！怎么把我车弄掉啊？叫另一台啊？你直接去抢一台啊！开远一点。从街区道的桌、欸，他们这样炸不会炸到车子哦、喔？这叫什么 L O N？ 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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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来了我来了，有人掉我们车子？谁？他叫做 D S D。我先走，开一台，我开一台走了。这怎么出去啊？这里？哦、一台用掉了是不是？他坠毁了！哇哇！啊，车子有坏吗？你怎么了？啊，看起来没事，看起来没事。哎、欸，警车！我进车子，进车子。画面太卡了吧，关掉好了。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天上怎么不是东西爆炸、啊？还好我没有警心，还好。我去找你好了。一台车我开了。他只是骂脏话。刚去爹意外吗？他是骂中文脏话、欸，一个字。他骂哪一个？哦，这个吗？不是，哥的哥那开头的。哇。还没讲完吧？还没讲完说干什么？也、欸、就有可能、欸。我刚刚只听到一个字，然后他就后面就没声音了。干的不错，干干的漂亮。我那时候玩斗阵就这样啊，露西欧就是说干的漂亮啊，只需要干。哈哈哈哈哈。Highlight 不够长，就变这样子。干的不错，起雾了。松鸦打了什么东西？哇！给他死！他打什么？给他死！直接烤掉啦、啊！啊，我还没去抽奖。哇！突然好想吃烤鸭哦、喔。哎、欸，我也是哎、欸。好饿哦、喔！想吃烤鸭哦、喔。哎、欸，我也是哎、欸。抽奖时间也太久了吧？哦，后面爆炸了！哎、欸！哇靠！这个轻轻一甩就甩尾了、欸。哎、欸，这